喂，你好，欢迎收看《全球新观点》。今天新观点的头条焦点要带您来回追陆股，陆股今天的表现呈现黑色星期一，开低一路走低之外，哦，下午盘开出还没有冷静，还一路的向下灌低，一度还跌破3100点大关。哦，当然你会说，当中因为有很多很多的利空在盘旋，包含现在联准会大家很担心未来的经济层面，再者是中国好又有跟美国之间有一些科技大战还在这个多空的交战当中，再者是中国最近因为疫情松绑，他们的确诊人数不断在攀升，假日甚至有传出来像北京死亡人数不断的升温之下，他们的一些丧葬的一些处理都是呈现来不及的状态，那连带当然就会让在整个大陆的一个经济的预估好对未来的前景上面担忧也是越来越焦虑。好，这样的一个疫情持续的升温之下，那疫情会冲击到经济上面的活动哦，所以对于未来的一些经济展望，其实有很多的机构都在下修，所以也有部分这样的一个缘由影响到陆股。好，不过呢，我们要来仔细更加的好深入的来研究今天陆股到底跌什么，因为这一波其实中国带上来的也都是在聊解封相关的题材跟概念个股。那你说刚刚可能有很多很多外围的因素冲击陆股，那个股的部分总有一些保有火种的地方，比如可能疫情解封相关的概念个股持续能够受惠吧，因为疫情还在升温啊，这些解封题材解封相关概念有没有持续拉抬，却赫然惊见今天相关的医药概念个股在大陆的部分早上开低走跌，甚至到午盘过后下午盘开始越跌越重，几乎清一色打落到跌停板，掀起跌停潮。好，这部分当然就引起我们新观点的团队们的关注了，因为要知道我们台湾的这一波至少今天看到了在台股比较观望之际，生技医疗族群还是一片红通通，最重要的就是持续有在反映在中国相关的一个解封题材。那当大陆好中国的医药板块开始出现大地震，好今天出现这么大的一个震央，会波及影响到我们生技医疗股吗？好，所以我们今天新观点团队就把这样的一个关键点抓出来，要串联背后的原因到底什么什么样的缘由，题材红利消失了吗？还是又是一个涨多休息假衰呢？好，对此有大陆的券商机构纷纷出来示警，这一次恐怕非同小可了。过去当然涨多拉回是常有的事情哦，涨多了本来就会出现比较筹码沉淀修正的情况，但是前面好几次修正完之后，先蹲了几天之后又开始往上跳高，但好多好多的大陆机构说这一波今天这样的表现恐怕是一个警讯的开始。那到底什么样的缘由让今天大陆的生技医疗族群跌得这么重？首先看到的是第一条消息，好，有传出来中国的中药，好，有点类似像我们的清冠，好，清冠一号，他们也有相关的一个中药，说是可以来抗新冠病毒的莲花清瘟。好，传出来说这样的一个药品吃下去吃多可能会伤肝伤肾，好，这样的一个消息面在网络上面就开始盛传疯传，而消息是在盘面上面做发酵，人民恐慌引起恐慌，当然对于在莲花清瘟可能就会有一些买盘上面的冲击，所以做莲花清瘟的药厂以岭药业今天股价就呈现开低，一开盘就跌了5%以上。好，对此公司有赶紧出来澄清，这消息真的是完全误导，他们在莲花清瘟上面好都有做非常非常严谨严密的安全监控，有什么样的副作用他们其实都有很多事前的一些研究数据，所以一切的副作用其实也都有清楚的指示，那所有的一切都是在合理安全的范围之内。好，能够传出这样的一个消息真的非常非常可恶，可恶至极啊。但是呢，这样的一个澄清出来了，可是对以岭药业的股价上面丝毫没有帮助。好，在股价的部分早上开跌了5%之后，午盘过后还越走越低，最后
跌停板。好，所以这样的一个澄清丝毫没有办法消弭在盘面上面的一个恐慌，而这样的一个恐慌就再扩大出去，大家就开始在质疑了。好，东想西想的，对于在药物上面开始有一些质疑，认为是不是可能其他的药物疗效成分，或是可能人体上面健康是不是也可能会有一些影响，或是可能有疗效不明的地方呢？好，所以从莲花清瘟这样的一个消息传闻扩散开来，大家开始质疑其他的药品成分疗效，或是药品上面对健康上面的危害，所以恐慌就开始在席卷再加大。最重要的是，这个还其次，因为这部分可能是针对部分的有做莲花清瘟，像是以岭药业，或是可能部分的一些做这些相关药品的厂商会有一些冲击。可是你去看今天的大陆盘面，是整片医药个股全倒一片，每一档个股都跌得很惨。那像这样的一个个别单一个股消息，会影响到整个族群这样的一个激烈表现吗？所以还有一点最重要的原因在这里，恐怕才是真正冲击到今天大陆医药板块全数跌停潮的一个最重要原因，就是大家在质疑业绩的持续性。什么意思？大家开始会冷静思考啊，虽然现在还是各地缺货缺药在抢药潮，可是这波抢药潮会到哪里？好，会不会大家可能疫情慢慢的交叉感染，到疫情高峰顶峰之后慢慢的降温，慢慢的开始回落，对于这些药品上面的需求真的还会持续这么的多吗？眼前当然是啦，但是之后呢，它到底业绩对业绩的贡献度还会持续多久？大家现在常备药每个家庭人手一盒甚至两盒三盒的囤货，未来呢？好，这有一点点像是我们之前像口罩，一开始大家疯抢口罩买很多，对需求的量能当然一开始都很不足，可是到了一个高峰过后，大家家里几乎柜子满满都是这些常备药，满满都是这些医疗药品的时候，对于在未来是不是会有过剩的疑虑？好，所以盘面上面开始有这样的一个疑虑跟发酵。再来就是，好，上个礼拜中国的官方已经有下指令了，好，接下来可能会积极的来敦促有一些在做医疗药品的啦，或者是医疗防护上面的一些相关产品的一些厂商，会敦促他们要加开产能，扩能扩产，希望可以来解决缓解目前现在医疗在药品上面也好，或是可能有些防护上面的医疗备品短缺上面的问题。好，中国官方这样发话之后，地方就开始动起来咯。最新就有看到好多的地方政府开始在发药了，比方像是南京地方政府南京市，他们有在微博上面有公告，他们现在要开始有他们地方政府带头带队，每天要投放200万片的退烧药品，希望能够缓解民众现在缺药的问题。还有就是广州现在也说了，他们要加强相关的医疗产品医疗备品上面的储备，加强控管，那希望也可以来缓解他们当地的一些可能缺药潮的等等相关的问题。好，所以看到地方政府开始动起来了，很多的地方开始大量的在投药了，当然就让市场上面更加对于未来这些厂商们的利润打上一个大大的问号。因为地方政府中央政府开始出手了，也就是说这些地方政府出手要来征用哪怕是口罩也好，或者是药品也好，当官方开始来征收你们这些备品还有产能的时候，你想官方会给予你很高的价格来征收吗？好，在现在疫情当前，大家要共体时间，所以又在地方政府或是各地方政府这样的一个管控之下，原本可能药品上面市场上面一价难求，一片千金，好，可能药品会越喊越高，但是现在政府出手了，管控了药品的价格，恐怕没有办法像之前这么的高涨。好，所以大家市场上面就开始认为，这个利润上面超额利润的部分是不是不复存在？因此，很多人就开始会冷静的开始在思考这相关的问题。当利润没有办法像原先预期来的这么高，可是股价却已经涨了这么一大段上来，那请问现在有没有涨过头的疑虑？
本益比有没有太高的疑虑，是不是可能会有本益比下修的问题呢？好，所以也看到了大陆的像中航证券就有出来说，他们也点评了要注意哦，风险上面可能要做一些控管，因为现在在中国政府的敦促之下，产能现在带上来了，持续性的提升，亦或者是地方政府现在也带头的在改善供需紧张的情况，所以对于相关的这些医药产品或者是新冠概念股，或者你可以说是解封题材概念股，这些医疗备品相关的这些概念股，性价比，投资性价比恐怕是持续性的在下修，未来在中国相关板块相关概念股上面很可能震荡会加剧。好，所以这是中国相关证券因为最近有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跟担忧，也开始出来来提醒风险上面的提示。不过在台股盘面呢，今天的热点焦点还是在生技医疗族群。好，早上其实看到大陆的生技医疗股是全面倒一片的，可是我们今天的生技医疗股从一早是抗跌，而且是非常火热，呈现两样情。我们台股的生技医疗股今天是掀起涨停潮，在盘面上面一枝独秀。那当然要特别留意，这到底是因为目前还没有及时的反应在中国的这样的一个题材话题可能开始有一些松动的情况，还是说因为现在中国目前还是缺药的情况，好，至少因为大陆媒体说他们的缺药缓解可能元旦过后会慢慢的逐步缓解，但要到明年元旦可能还有两周，而且现在因为中国还在缺药的状态，这一波的抢购抢药潮已经也开始波及到我们台湾来，传出来有很多很多我们在台湾的民众，好，现在也开始在各地的药局去搜购相关的常备药品，发烧啊、感冒药等等，要寄给在中国地区的亲友们。那对此指挥中心也在今天指出说，最近确实有发现国内知名的退烧药品被大量收购的情况，也另外有厂商反映国内药品原料供应上面目前面临短缺。目前国内的普拿腾有出现这个部分的这个大量收购的情形，那价值上几乎是没有，或者是说也剩下很少，那导致有缺货的情形或较困难，厂商也有反映，那这个现在目前因为这个全球也是供货也是有这个比较紧的这个状况。疫情期间药局货架上的普拿腾经常被扫空等待补货，而现在因中国疫情升温，各地又出现抢药潮，让国内知名退烧药品也被大量搜购。其实这周明显销量就有上来，当中真的是不乏是要寄给对岸的，真的是有啊，我们有接到药厂也在跟我们说乙酰氨酚的原料最近有点短缺，就是说等于是对岸他就已经掌控很多原料药，那我现在自己国家都用不够了，那我就暂时先不出口了，非常有可能就是这样了。退烧药乙酰氨酚在上周库存无余约5400万颗，将近2.7个月的健保用量，如今也发生缺货的状况。药师也表示近期销售明显增加，有民众寄给对岸也囤积自保，加上欧美国家流感疫情对这类药品需求大增，原材料都处于涨价的状况，全球缺药危机也一触即发。而中国药厂的员工24小时手脚也一刻不得闲，就是尽量平成100斤呗，尽量赶出来，供着市场上的那个需求嘛。我们现在为了保证北京地区的防疫药品供应，我们已经暂停了其他所有品种的生产，调集所有的人力、物力、财力，来开足马力生产这两个防疫药品。那目前我们排班是24小时。已经把产能产量翻了一倍。中国药厂除了全面启动生产线，药企更加紧赶工，并开启3班制，做到24小时停人不停机，来满足市场的需求。中国媒体也在18号表示，预计这波药荒能在元旦前缓解。而现在为了避免国内也面临缺药，药局也纷纷祭出限购，以防未来再次一盒难求。记者续接黄金峰台北采访报道。